各位憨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胖叔。有的人问我，为什么很多人说双水平治疗打鼾要比单水平的呼吸机治疗要舒服很多？这其中是什么原理呢？单水平呼吸机要比双水平呼吸机舒适差一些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单水平呼吸机它有一个呼气阻力。这个呼气阻力之前我好像也简单跟大家说过，我们可以理解为就是呼气的时候，呼吸机往里面吹风，就有一种被顶着的感觉。呼吸机治疗打鼾、呼吸暂停的原理是利用呼吸机产生的压力把堵塞的地方支撑住，就像一个千斤顶把咽腔上的呼吸道顶起来，不让这些周围的软组织在夜间睡眠的时候发生下坠和塌陷。单水平呼吸机的吹风方式其实是比较单一的，就是一直往里面吹风。这个时候就带来一个问题，那就是吸气的时候你比较顺畅，呼气的时候就感觉有点费劲。因为呼气的时候我们顶着呼吸出来的风吐气，呼气机压力越大，我们呼气需要的压力也就越大。这个特点就是单水平呼吸机在舒适上比不上双水平呼吸机的原因。我们双水平呼吸机都有2个压力，并且随着我们的呼吸的压力，它会自动的去转换。双水平呼吸机一个压力是它的吸气压，另外一个压力是它的呼气压。单纯用于睡眠打鼾的双水平呼吸机，一般呢还能自动的增加吸气或者呼气的压力。在这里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一台治疗鼾症的双水平呼吸机，比如说我们初始的吸气压我们设置成8，然后呼气压的话设置成4。我们使用者戴上呼吸机以后，只要一吸气，那么呼吸机就会以8的压力进行送气，然后一呼气的时候，呼吸机就会以4个压力进行送气，压力从8就降到了4。这样我们的送气模式就会根据吸气和呼气不同，输送不同的压力的大小的气。吸气时人能够明显感觉到呼吸机在往面罩里吹风，这样我们吸气就比较容易。呼气的时候，呼吸机就会主动的把压力降下来，因为我们吸气的压力是8，当我们准备呼气的时候，我们肺里面的压力也应该是8。这个呼吸机主要降低压力，由于肺内的压力大于这个腔体外的压力，肺内的气体呢自然会往外流动，所以我们使用双水平专门用于鼾症的双水平呼吸机，它是能够根据咽腔道的阻力来自动变化吸气压和呼气压，所以我们使用双水平呼吸机呼气的时候，它就会变得轻松。胖叔，既然刚才讲了这么多双水平的优势，那么是不是所有的双水平呼吸机使用起来都舒适？刚才给大家聊到的双水平呼吸机，其实有一种双水平呼吸机是专门给肺部疾病，就是通气障碍的人用的。这种双水平的话，也叫定压 ST 模式的机器。这种机器如果压力调整的不合适，没有单水平呼吸机舒适度高。之前碰到过一些类似的用户，在网上购买了呼吸机，以为双水平呼吸机一定比单水平舒适度要高。机器买回家里随便设置了一下，就戴上面罩，觉得压力太大，根本没法用。其实这种机器的压力调整的比较好的话，还是可以用于打鼾和治疗呼吸暂停的，但是完全没有这个必要，因为 ST 的呼吸机普遍价格都比较高，有一点杀鸡用牛刀，而且对专业水平要求也比较高。其实今天说了那么多，我的总结就是，呼吸机其实没有好坏之分，还是要看你的个人具体情况，该使用哪种呼吸机，你就去购买哪种呼吸机。好了，各位憨友们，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会陆续给大家推出呼吸机更多相关的知识，希望大家关注胖叔的视频栏目，我随时回复大家，谢谢。